昨日我开直播的辰光，有粉丝问我清明节马上11单子，你阿爷单独要去上坟的家。我直接回答你，坟墩对浪介难嘛，是世界上最富丽的事体。我用我的方式来纪念所有天堂里向的亲人。甚至1个半钟头公检车繁华街单子，从前浪走下去一转弯，元草龙11埃个门堂子里向，侪是曾经的快餐制品厂、钟边材料厂，后来的时钟中厂。门堂子对角，侪是8年块上岸的码头。你要只上通台啊，到了大拖车间里向上腰板，堂堂财经大学监察生，生命当中悲观的30年。随个上，爸爸喊飞脱了爱的弄堂里，唯一能够拨你安慰的是，现在你山区里向送快递的朋友，竟然还是本科毕业，谁是不晓得也是原炮。历史的车轮中山转单至1976年，中石技师重新出山，平台从破四旧的老思想里爬出来，延伸一边，挥发着文化遗产，苏州群众艺术馆3楼，你要半肚皮的才华得到充分发挥的地方。业余平台的副队长一直做到连糖尿病测试出了身上为止。哎哟，谁是没地方喊上去呢？想当年你都到了楼上跑书，我当你兄弟谁伴郎嘛？每隔10分钟，你要谁也出来喊对对呀，安妮呀！你要让一般的对地精，侪来我当你兄弟身上练出来的。群艺馆对角就是松岳面馆。我自媒体大路上的里程碑，3年前的一些辰光，在里向吃子一碗焖肉面，夜里转去视频一发，第2日天在江浪向就有人认得我在。哎哟，三代交交啊！松岳面馆向西100米左右，曾经是苏州的大华书场、业余平台的专业演出基地，观众最少的一堂只有700个人。当时辰光的演出节目是《汤沟里》，你要搭自己的朋友，花着年华的心血出出来的一部红色样板书，年多年过后再回过头听听，发现身浪向的金玉牌子比你让面孔上的帽子还要多。大华书场一转弯就是洛阳，石瓜厅上的馄饨一个，公司合营的味道神传，侪是让8年来的比赛商品市场一炮而起的劣质化商品。牛仔上钩，从洛阳馄饨店往东走200米，侪是苏州最嗨吃的锅贴店。礼拜6号晚就放假哦，发来喂一喂，侪从谁也爬出来的地方。锅贴店出来，侪是干正新，印象当中最嗨吃的肉馒头。值得庆幸的是，现在苏州正宗井盖馒头的娘性，还有当年干正新的印子。干正新往东100米，侪是街头大王黄天女花肉馄饨，仅次于洛阳馄饨的记忆。可惜现在鸭香店的街头塑了再低浪，除脱本没单词，真的不晓得用啥个词来形容。黄天女隔壁是新漫画，想上9年来还是大花女姬了哇！看来3年疫情，除脱孵化出大量的核酸公司，还培养出一大批开关店。黄天女往东100米，侪是苏州最嗨吃的生煎馒头店。3角4分洋钿不涨，2两2片。值得庆幸的是，现在的蚵仔生煎搭里圆的一品，埃个也是刚才讲了所有的美食当中，唯一原子最烦人的一样物事。生煎馒头隔壁是一般忘记他名字的面店，4公分样的有菜肉面。现在香肠只会馋吐水哒哒滴。有种人问在，搿点馄饨馒头单独要得啥个高？自从你让厂子业余平台，每个海里的外块也比单位里向的4公子多得多。厂子开片2块，10位数50块，里头厂得1千斤。我带干脆高浪来吃个大手一刀，总算来90年代之时，沙沙克克的村子一道，苏州美食的末班车。